滴嗲嗲，有一滴把滴砸。他最爱困的摇椅高砸，我最爱掐他搞的具有破茫茫。我晓得好多一娘子哥都跟我一样，嗲嗲扛的两把心啊，刺我丢的无高脏。嗲嗲扛的手我切子天上的月亮，嗲嗲扛的靠大的一米未来就有奖，嗲嗲扛的白局里还有好多大。每次爸爸他一打我，我就喊嗲嗲帮忙。他喊爸爸不答应，就夹死姐姐帮忙。每次嗲嗲拿剑能打我，去跟他滚，我根子不肯，只有果果该让他抵挡。就不得去前讲，嗲嗲扛的刷牙刷好，子母鞋修外样，嗲嗲扛的都须的子哥要认真听讲，嗲嗲扛的修身要有修身相，嗲嗲跌到瓮里去砸浆，都是我的奖状。他真爱那脚趾母，就等我跟哥哥走归家。这是九年前的我，骑他四圈的火车站，就在亚茂看见过嗲嗲的香。